好，我叫蒋张子怡，今年8岁，我来自江西省德兴市黄柏乡上河村。子怡，你刚才的舞蹈把我们4个人都镇住了，真的很棒。现在我不想点评，我只想把掌声送给你。谢谢。你知道吗？其中有一段让我很震撼，就妈妈过来抱你，你拒绝了。我看到你脸上的笑容，这是我见过这世界上最美丽的笑容，非常美。谢谢，谢谢。子怡，其实刚刚在台上，你一亮相，你手一抬起来的动作，其实就把我的心带走了。你用手一样，就像是你的翅膀，然后妈妈把你抱起来的瞬间，其实你就在飞翔。那我想了解一下，你是在多大的时候出了这个事故6岁。你还有记忆吗？当时发生了什么事情？没什么记忆，都过了2年了。妈妈当时在身边吗？是这样的，2010年的12月28号下午将近3点钟，因为他是从学校回来的路上，本来每天是接送的，由于那边开运动会没有接到，我是第一个到现场的。当时我女儿就趴在路边上东看西看，好多的人都说这个小女孩已经没用了，已经没得救了，耳朵只听到这些话。没想到她根本没有晕过去，也没有哭，更没有叫，只是我走到现场的时候，她叫一句妈妈，那一声妈妈真的我觉得天都塌了，真的承受不了这样的压力。第一个反应就想死了算了，干脆。但是第二个反应想到还有一个大女儿要我照顾，所以一定要坚强的活下去。那时候女儿就说妈妈，我的脚怎么样？我想看一下我的脚。我说我们现在不要去管脚，只要我们能够说话就好，因为我不想让她睡过去。手术前女儿跟我说一句话，妈妈你不要哭，不要太难过，我会出来的。这句话真的让我这辈子最难受的。女儿在医院里住了47天院，但是打吊针从来不哭不闹，没哭过。出这个事故之前，你有发现女儿有这么坚强吗？没有。女儿开始学舞蹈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呢？我们德兴市举办一个少儿才艺大赛，因为2次诗歌朗诵晋级，在我就说换一个方式能够让她走得更远一点。我就问了，我说蒋子怡你喜欢跳舞吧？她说妈妈我很喜欢跳舞。我说那妈妈带你，谢谢。那我说妈妈带你去学跳舞好不好？她说好的。女儿一跳舞了，她觉得自己跟别人没有两样，是一样的。子怡是一个特别坚强然后很乐观的女孩。是的，在医院的时候都是受伤的人还要好一点，回到家里她发现自己和别人不一样了，那时候还会抓人。我就说虽然我们没有脚，但我们有手有嘴有大脑，所以我们活得不一定比别人差。苦难就像是一把盐，是吧？如果你的生命的容量小的话，苦难的感觉、痛不欲生的感觉就会无限扩大。但是假若你的生命的容量够大，苦难就缩小了。这就是你们给我的感受。谢谢。子怡，你现在有什么梦想吗？我的梦想是成为一名舞蹈家。
如果不成功怎么办？不成功没关系，我学唱歌。就一定可以的，对不对？上一次去参加比赛朗诵拿了奖，然后才拿了那个舞蹈比赛第1名，对不对？你给我们朗诵一段。妈妈，对不起，我来不及了。妈妈，我来不及向这个世界发生了什么。对不起，妈妈，我跑慢了，真的来不及了，不要怪我了。妈妈，离我最近的是书包，已经洒落了，我没办法整理好它，你会怪我吗？妈妈，我身上好痛，我想出去，可是我动不了了。我好想见到你们，还有爷爷奶奶。妈妈，我怎么牵不到你的手？妈妈，爸爸，妈妈，我不想死，我爱你们，我还没长大。妈妈，你们在哪里？能再次牵我的手吗？我看到爸爸妈妈牵着他走远，留下我在这陌生的人世间。我愿为他建造一个美丽的花园。我想要紧紧抓住他的手，慢慢告诉我希望他会有，看到太阳出来，天亮了。子怡，你是一个非常可爱的女孩，我们都非常非常的喜欢你。这一段朗诵，可不可以作为你最后一次的表演的朗诵？